走！太过分了。Watch it, Lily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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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ily. I get. 这个是今天 Caesar 的第12条鱼了。我说，他说有9斤，我觉得可能超过10斤了。这条鱼的大小，冬青斑、青斑、花斑都是它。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要跑这么远来钓的，就是它非常有力量，而且在这么浅的水，现在下面可以看到水最多也就是3米的样子。Caesar又中鱼了。在3米的地方钓到这么大的鱼，全程你都是青竿细蟹，而且饵基本没什么重量，钓到它直接活鱼的感觉是太刺激了。又一条，好，